寿司。我要两口吃，不能一口吃。好可爱，小熊猫。寿司比沙拉酱拌饭好吃。宝宝，你吃不吃寿司啊？吃寿司吧，这个毛毛虫给你，可爱吧？要不要？不吃，这吃吧。我不吃。嗯，我吃了，饿了。嗯，好看不好吃啊，这熊头。没有夹心。